Dạ, lẹ chào bác. Hello. 大人，我就白酒，我就跟水一样喝，然后就多了，就在家一躺不起。爸爸也淘气，爹很淘气吗？没有没有，我说爸劝酒特别有意思，嗯，喝没事，在家里喝多了不怕。这真的喝多了，很好玩。你送给谁？我还是送给圆儿。你送给圆儿啊？哎，你干嘛呢？ 你干嘛呢？来来来来来，我喝一口，干了，干了。我天哪儿了，人小伙子了，嗯，18岁了，就是说到18岁了，对啊，也算成年了。